小儿咳嗽吃什么好？讲解医师吴丽群。如果是风寒咳嗽的时候，我建议可以，比如说用紫苏叶呀、荆芥叶，你可以泡水呀、煮汤喝都可以啊。那么风热咳嗽，我们可以菊花、金银花泡茶水喝，这个就很好，也方便。那么痰热咳嗽的时候，菊花饮也可以。泡菊花茶也可以啊，另外可以杏仁也有很好的清肺化痰的作用，我们可以煮点杏仁，杏仁的话就是量不要太多，一次有个3、5个就可以了啊。杏仁你可以把它炖成粥呀，熬成汤也可以的啊。那么痰湿咳嗽的话是以健脾为主的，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用，比如说像山药呀、陈皮呀啊。陈皮、山药、陈皮都可以的，还有莲子也可以啊，薏仁这些熬粥，每一次的时候不要全放进去，我们每次都可以选择1种到2种，还可以的话就说过一段时间呢交替使用，孩子的话也不至于他这种就吃腻了以后啊吃腻了。那么对于气虚咳嗽的话。这个我们的食疗的话，可以加一些补气的药物，比如太子参、黄芪，我们可以把它炖成瘦肉粥或者炖成鸡汤也都可以啊。那么阴虚咳嗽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时候可以选择，比如说川贝炖上梨，可以，还有百合啊，可以百合炖上粥，百合有很好的润肺化痰的作用。专家提示：中医一般将咳嗽辩证分为风寒、风热、痰湿、阴虚、气虚、脾虚等症型，食疗也应根据症型的不同而选择。